好，第一个八拍不动，第二个八拍开始，二，把头回正，但是仍然是低一点，眼睛是仍然下垂的。3、4，把头抬起来。好，5、6、7、8。第一组正面示范，5、6、7、8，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搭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背面示范5、6、7、8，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搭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二组正面示范5、6、7、8，打1、2、3、4、5、6打7、8、2、3搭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背面示范5、6、7、8，打1、2、3、4、5、6打7、8、2、3搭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三组正面示范5、6、7、8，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背面示范5、6、7、8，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四组正面示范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搭2， 3搭4， 5搭6， 7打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背面示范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
七、八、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打6、7，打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那再把结尾动作跟大家说一下，结尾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、